欢迎各位收听安播足球快讯。英格兰冠军联赛第38轮的补赛，领头羊班尼作客以1-0击败布力般流浪，提前两轮夺得了英格兰冠军联赛冠军。班尼在头44轮赛事录得27胜14和3负的战绩，豪取了95分，多赛两场领先石飞联13分，成功提前两轮夺得英冠冠军。如果他们最后两轮都可以取胜，半尼的积分将会达到101分，以破百分的成绩完成球季。前曼城队长高柏尼在去年6月出任半尼主帅，带领球队首个赛季就夺得联赛冠军。而直至目前为止，高柏尼在本赛季带领半尼在各项赛事出战了52场，取得32胜15和5负的佳绩。我是阿斌，多谢各位收听。好波不等人，即刻下载 M 直播，收睇精彩足球、篮球的赛事。